大家好，我是郭德纲。这离着年是越来越近了。那个对中国人来说，过年有一件事是必须要做的，什么事呢？就吃饺子。这老话说得好啊，好吃不如饺子，舒服不如倒着啊。相声里也说，哎呀，好吃不如饺子，舒服不如倒着，咱们倒着吃饺子啊，再弄一脖子醋。因为过去这个人民呐，生活水平比较低下，一年到头说能吃顿饺子，老百姓就觉得这天大的美事了。你现在生活水平高了，好多人呢不爱在家弄饺子，嫌麻烦，愿意出去吃。可我也是老觉着哈，在外边吃不如家里吃舒服，馅儿可以随心所欲。饺子馆那个馅儿有上百种之多，但是你说尝了尝，有的也很多的哗众取宠，甚至有的东西未必适合包饺子。那个家里包饺子，就天津人来说吧，我曾经也聊过，春节期包着素馅儿，大年三十天津人吃素馅饺子，这一年素素晶晶，没有任何不顺心的事儿，这是老百姓给自己一个幸福的愿望。素馅儿嘛，香菜、白菜、豆腐干、红粉皮、油条、发菜、木耳、面筋、酱豆腐、芝麻酱，不能放鸡蛋，因为鸡蛋是荤的。更讲究的，连葱跟姜都不能放，因为葱姜属于小五荤，这纯素馅儿。大年三十、大年初一啊，就是那个三十之后半夜十二点到初一了，讲究煮这个，还不能煮破了。打小天津人我就知道这毛病，煮破了说今年不顺心，所以包的时候都很仔细认真的包，都把那边捏严实，就怕它破了，说破了这不顺遂。但是到初五呢，一般来说吃肉馅的饺子。大年初五民间把剁馅叫剁小人，一边剁呢一边喊着仇人的名字，也不拿那些仇人。天津人的习俗是初五不串门，初五剁小人捏小人嘴，你一串门去，一进门刀下来了，所以说天津人初五不串门。这个饺子馅儿呢很多，家常的其实无外乎就这么几种。你看我们家比较爱做的牛肉大葱的，这个牛肉跟大葱啊，这俩人上辈子可能是两口子，只要这两样碰着一块相当的和美。好牛肉有肥有瘦，好大葱剁着一块，加上酱油盐花椒水，就是把花椒啊煮一下，花椒避出去，哎，拿那个水啊来和馅儿。也有人放花椒面，但是不如花椒水柔和。放鸡蛋呢，放两种，生鸡蛋跟熟鸡蛋。生鸡蛋是直接打在里边，顺着一个方向搅和。熟鸡蛋呢是拿油炒完之后把它杵碎了，和在一块儿。牛肉大葱的饺子蘸着醋就着蒜吃，人间美味。夏天一般来说吃这个什么羊肉西葫芦馅的就比较多了。西葫芦也不是什么贵重的菜，夏天正是旺季，洗干净去了籽儿，嫩的呢都不用刮皮儿，擦成了丝儿，和上羊肉馅儿，也是加什么花椒水啊、盐呐、什么酱油啊，口重口轻，那就是按照自己的口味来了。老人包饺子有一特点，这馅儿不用尝，闻，啊，一闻那味儿就知道咸跟淡。这个我可以啊，我们家现在包饺子货差不多了，准得请我来啊，闻闻怎么样？一提鼻子就能感觉出来，这馅儿是咸是淡，这是个手艺。但是感人感冒这个不成功啊。羊肉西葫芦呢，其实我个人更爱吃那个老一点的西葫芦，太嫩的我觉得还不如拌着吃呢，撒成丝拌着吃挺好。老西葫芦配上羊肉，那是另一公劲儿，不光包饺子，做锅贴也好。包成饺子样的，两头别捏死了，露着馅儿。拿一大饼铛，搁上油，把它码好了。天津话管这叫炉出来，其实就是煎出来。煎到一半的时候呢，要洒水，盖上锅盖，洒水，水里边还要兑上醋。你看，记住了，这是个窍门，水跟醋和了一块，煎着一半，哗，就这一浇，紧跟着把锅盖就盖上，一起锅，就这锅贴又脆又香，蘸着醋蒜吃。这夏天是最好的东西。这个韭菜鸡蛋呢是素馅里边的常胜将军，一般来说呢就是夏天之前吃这个是最好，因为到了夏天呢韭菜就不值钱了。你俗话说六月三伏臭韭菜嘛，它割了一茬又一茬就不值钱了，就是春夏之交韭菜最好，它嫩
当然了，春天那个韭菜野鸡脖的就更好，野鸡脖它就是那韭菜它带着紫颜色，哎，紫不筋绿不筋，像野鸡的脖子花里胡哨的，那个韭菜最香，那叫野鸡脖。但一般来说就是春夏之交的时候好吃，嫩韭菜切碎了，这个切韭菜这个过程一般来说这个厨子管它叫磨，哎，把韭菜磨成馅儿，它叫磨。磨碎了呢要炒鸡蛋，把鸡蛋炒好了搁上虾皮儿，虾皮儿要提前拿油啊煸一遍，就是炒一遍，再加上粉丝或者是粉皮儿，哎，撒上盐呢香油拌好了。这个韭菜啊它容易出汤，它得随时的和随时的包，哎，韭菜饺子晾凉了之后煎着吃好。也有人愿意说愿意吃凉了之后说再蒸一下也好吃，但是容易烂，那不如煎着吃好，煎的两面焦黄。我看有的孩子那个吃韭菜饺子特别愿意把这饺子放到碗里边杵碎了，哎呀，整个饺子杵了稀碎，再倒上醋把它拌匀了，端起来跟吃面似的往嘴里边那么扑噜着。我见过好几个孩子这样，可能孩子觉得有游戏的成分在里边似的。还有一种东西呢，就有的人爱吃有人不爱吃，茴香。这茴香这个玩意儿，茴香啊什么香菜呀、啊、什么就这几样东西，这挺奇怪，爱吃的真爱吃，不爱吃的一口都不能吃。茴香有股子味儿，而且这茴香呢喜荤，说素茴香这就没法弄了，它得跟肉一块弄。咱北方好像吃茴香一般就是做馅儿，那切碎了和成肉馅儿拌好了，它单有这么种啊幽香淡雅的气味在里边啊。茴香、芹菜还有香菜，香菜是小名，大名叫盐碎，就这三样，据传说这叫菜中三杰。怎么呢？这三样都挺各的，这味儿有人接受不了。有人说常吃茴香可以明志啊，这都是个雅人。这个馅儿的办法呢见仁见智，我见过又拿那个鸡肉跟香菜一块拌也挺好，青椒跟牛肉的，还有三鲜馅儿，这都是饺子里的上品。三鲜呢那就是家常什么虾仁啊、鸡蛋的、韭菜、牛肉，但是那里边呢它那个韭菜是翘头，三鲜馅儿里边不搁韭菜不提味儿，搁太多了不像话，哎，就少来，哎，来点韭菜一提味儿就得。北京做这个饺子呢还要加上上好的黄酱，还有这个那个青椒牛肉切碎了，好青椒切碎了跟牛肉和着一块吃，这特别的好。过去人吃饺子不容易啊，哪说比如我听他们念叨过去是哪儿，山东是哪儿啊，挖河，民工们挖河，挖河说这个大伙太辛苦了，吃点什么呢，得了，说给这个哥几个包饺子吃吧。但是呢这一说包饺子呢就做牙花子，为什么？干活的人也多，都大老爷们儿能吃，你得包多少饺子够他们吃的呀，那怎么办呢，有多少是多少吧，啊，包饺子完事呢还得切点窝头啊，把窝头也切成饺子那么大的块儿，煮完饺子之后连饺子带汤到桶里边，把切好的窝头也带在里边，哗一和了，先把这饺子这桶拎到屋里去，把灯关上，告诉干活的各位拿着碗进去自己盛去，这一进来还得说呢，都不许捞底儿啊，谁也别捞底儿啊，底儿上都是饺子别捞底儿，那准有捞底儿的，捞底儿啊，盛在碗里吃去吧，端出来就骂街，怎么呢，窝头沉底儿啊，饺子都在上头飘着呢啊，饺子包子这俩是叔伯兄弟，包子呢因为它也是馅儿活嘛，好吃不贵，菜饭合一。反正我到现在印象中我吃的不错的包子馅儿有一位啊，就是这个我们相声的名家范振钰先生做的，我吃过范先生做的这个包子不错，90年代他住的北京和平门后铁厂7号那个大宅子，据说是京剧大师金少先生先生的故居啊，好几进一个大院子，但是后来种种原因吧，这院里得住了有上百人。锦里边，哎，进去之后到锦里边靠北有两间房，那是范振钰先生的两间北房，外边呢带着半间厨房啊，这个是范振钰先生到北京工作之后团里边分给他的房子。90年代呢后期我们爷俩搭档说相声，我当时这个住得远啊，我那会儿住的北京大兴，所以说有时候在城里边方便，范先生呢就把他那家门钥匙给我配了一把，
没事呢，我就住着他那儿。哎，我印象中他那个馅儿和得好，他第一是选肉比较精良，第二他和馅儿的时候呢，这有一窍门。一般人家弄包子和馅儿都是葱花啊、姜末、肉馅儿放在一块儿，他没有，他是把葱花撒在肉馅儿的上边，一边包的时候一边呢往里边放。他说葱要是先放在馅儿里边呢，馅儿就臭了。他这个味道特别的好，这个包子呢叫水馅儿的包子。所谓水馅儿包子呢，就是半斤馅儿得打进一斤左右的水去，拿水打这个馅儿。据说好多那个大包子铺也都是这么个包法啊。我后来也认识好多厨子啊，有几位名厨跟我聊天说确实这样，人家给咱讲了好多科学道理，说这个葱啊跟肉啊到一起起什么化学作用啊，搅在一块儿就没法弄了，就必须得撒在上面怎么怎么样啊。范先生没跟我说过这些科学知识，但是他们的手法是一样的。我印象特别深，那个范先生他那会儿老头也不怎么吃东西，食量不佳，半个烧饼啊，来四个花生，弄俩葡萄，这就是一顿饭。早上起来他一般呢，他五点来钟就起了，上年纪人嘛，觉也不多，五点多他起了，他坐在那儿先做两壶开水，喝这么两暖壶的水，那沏茶呀。这两壶水喝完了，他这一天就不再喝茶了，再渴就是喝啤酒，然后这一天半斤白酒，五盒香烟。你说这么大的烟酒量哈，他老人家不咳嗽也不喘，满头的黑头发。有一段时间教我评书的恩师金文生先生来北京说书，那会儿在琉璃厂说书嘛，也住在那儿啊。当时就我们爷仨就在这个后铁厂这住着，老哥俩睡里屋有一大床，我睡着外屋有一单人床，爷仨夜里边一块聊天说话什么的。早晨起来呢，这个范先生起得早，他跟金先生不一样，他起了他收拾屋子，金先生是不爱起，一直得到中午才起床了。哎，有一次呢，这个金先生终于啊到中午了，这个得上厕所了啊，得起了，不起不行。老头起来去上厕所撒尿去了，范先生这儿收拾床，把被就叠上了。金先生回来之后一进门就喊范振玉，咱俩都七十多了，谁也不许伺候谁，你要再叠被我就给你抖了开，要不然我就搬出去了。就说这俩老头，一个是真不拿人当外人，一个就是确实得互相疼互相照顾，谁也不能伺候谁。你现在想这个画面就在我眼前一样，斯人已逝让人长叹，俩老爷子都没了。我在家里，我们家也做包子，一般的就是羊肉馅儿、牛肉馅儿，反正这个馅儿跟包饺子那馅儿没有太大区别。好牛肉配好大葱，尽量不用葱叶，用葱白儿、葱白儿、姜末、花椒水、酱油、盐、香油、鸡蛋，和馅儿的时候呢，得按着一个方向这么搅和。天津的方言说这个得叫打得腻乎了啊。有的时候我们家弄这个呢，就是做扁豆牛肉馅儿的包子，好扁豆煮完之后把它磨碎了，跟牛肉一块和好了，包着包子，那个皮儿不能太厚。有的时候呢，哎，透过包子皮儿都能隐约看见馅儿。有一年我们拍那个电视剧《县长老爷》在北京北普陀啊，家里做完那个扁豆牛肉馅的包子拿到现场去，那有一百多个吧啊，一会儿的功夫大伙儿就都抢光了。那会儿那个于谦老师都吃完饭了，汤汤汤还吃了一大堆呢，好吃。没菜就吃主食吧。我有一朋友他们家包包子，我说你们家吃什么呀？今天我们家吃这个包子，什么馅儿？说西红柿馅儿的。哎呀，我说西红柿馅怎么弄啊？他说这可麻烦了，把西红柿先烫了皮儿，把这皮儿得撕了，把里边的籽儿挤出来，就用西红柿那个肉切成小块，哎，然后再加上肉来包。我也没吃过这个，我觉得挺麻烦的，西餐逛水的。当时他们爱吃的说真爱吃，包子是发面的呀，啊，有助于消化。家里包包子，全家人一块和面啊。火馅儿啊，擀皮儿蒸啊，其乐融融。你要外边吃没这个乐趣，就是跟这个包子再接近的，你要沾点馅儿的，其实就是肉龙。那你比如说，你看有时候我们家里串门的人多，有经常我们家一来个十个人、十八个人，很正常。吃什么呀？有时候为了省事儿，阿姨有时忙不过来，得了，吃肉龙吧，
经常有这个时候。反正一到吃肉龙的时候，最兴奋的就是侯震。侯震好多人都认识啊，我师弟，相声大师侯宝林先生的长子长孙，现在是侯门三代唯一从事相声职业的，官称少侯爷。我老开玩笑，我说他就是我师父留给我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他是只要一说吃肉龙，那眉开眼笑。为什么呢？他从小他说他在幼儿园啊老吃肉龙，哈，他对这个东西呢情有独钟。他的网名叫懒龙，你看那肉龙就是懒龙吗？一回事吗？为什么蒸肉龙啊？就是因为懒呗，是吧？省事儿啊，和好了肉馅儿，发得了面，擀一个大大的皮儿，把馅儿铺里边，卷好了切吧，切成段儿上锅一蒸，拿着吃，连饭带菜都有了。肉龙呢，也叫懒龙。我干儿子叫陶阳，唱戏的那孩子，有一回在家吃饭，吃了五块，巨大无比啊！后来都说这孩子是不是会变戏法啊？怎么那这搁着哪儿了呢？是不是这么吃哪受得了啊？我说以后你们吃饭你们盯点他，别给他撑坏了。反正就这类东西挺好。还有人早晨起来爱吃包子呀，吃什么的？尤其北京早晨起来包子炒肝啊，这个反正我个人觉得啊，这个早晨吃这个差着。这东西当然了，这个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，每家吃法不一样。那会儿天津的时候早上起来有卖包子的，但是很少，因为一般来说你说吃个砂锅啊，吃个什么油条油饼啊，是还都还行。但是这个沾馅儿的东西呢，我老觉得正餐才行。但是馅儿能搁的这个早点用的呢，应该云吞好一点，云吞馄饨啊。这个云吞人广东啊南方都叫云吞，但是在我印象中最起码十几岁之前在天津我们一直说馄饨都知道啊，说云吞没人知道。为什么呢？馄饨就没几乎没什么馅儿，就是举个例子，那云吞片蘸一点馅儿，一抓一个一抓一个下锅一煮，其实基本上就是片汤。云吞个儿大，南方的叫法，我印象中传到天津应该是80年代，80年代末左右，个儿还很大。因为我有印象，邻居那个老大爷说他们有卖云吞的，我没吃过，我得看看去吧。啊，老头去完回来，哎呀，就是带汤的饺子嘛。他说那个大，带汤的饺子嘛。您现在到天津去，天津有卖这个，那写个牌子，天津云吞。我有的时候那会儿在天津，临出来的时候从家拿一西红柿到摊上，他给你洗干净，切在砂锅里边。他那汤啊，一般是鸡汤，也有用排骨汤的。开锅之后，一锅放10个云吞，好肉馅儿，上好的肉馅儿跟葱末调的10个云吞。放上香菜、紫菜、冬菜，再加点钱呢，他给你放一截柴骨肉，还有2个中等个头的虾，最后再飞上俩鸡蛋，或者你要里边放一个卧鸡蛋也可以，点点香油出来，喝这个，吃点油条或者什么。这碗云吞吃完能坚持到下午2点都不饿哈。北京也有老字号是卖馄饨的，我印象中有一回04年在陶然亭附近有一家老字号卖馄饨，我们路过那儿。那会儿坐公汽车，有时候下车进去要碗馄饨，然后萝卜丝饼啊，萝卜丝饼就这馄饨一起。后来有的时候都不为了喝馄饨，为了吃萝卜丝饼也去。但后来就拆迁了，没有了。不过北京喝馄饨地儿倒是有的是，有印象中还有的就是那个这馄饨馅儿还有韭菜鸡蛋的啊，这个我也没想到哈。但不管怎么说，民以食为天，这个什么馅儿都是有它道理的。但是这个你看啰里啰嗦净说馅儿了，其实又回了最开始那话题了哈。过年了还是得吃饺子啊。得了，先给大伙拜年了，好好吃饺子吧。